了车上的异味跟如何消除的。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当你车上有异音的时候，到底该检查哪些地方？你心里要有个底哦。好，首先看到行驶间底盘竟然有扣扣声，发动之后引擎是有叽叽声，车速增加的时候会轰轰轰，或者是行驶中有金属的声音。好，这到底怎么回事？乃哥，那个扣扣声，如果真的从底盘传来的话，可能哪些地方要注意？其实我说真的啊，这个异音啊，其实是比异味还要麻烦的东西。我有很恐怖的感觉。对，除了你不知道是机件出问题呢，还是只是摩擦，而且会不会安全有问题？对，安全上的问题，所以它更重要的是你要很快的去把它的问题找到。可是异音很难抓的原因，譬如说像内装的摩擦声音，有时候真的是。你听到好像是右边，结果是左边。你要听声判位不容易。对，其实不容易。但是呢，底盘的这些声音呢，我觉得是比较容易抓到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底盘大部分就是一些会有异音。我说的是正常状况，不是说你出车祸或什么或不当行驶。在不当的路面，如果正常使用会有声音出现，大部分都是里面的这个所谓的橡胶，或者是这个油压的头啊、接头啊老化啊，那这些都是算是一个就是说时间到了就要更换的这个东西。像我们这个荧幕上可以看到啊，这个就是俗称利亚墙，就是所谓的这个防倾杆的这个支臂或连杆的这个地方。你注意看它上下都那个圆形的地方，就是要锁螺丝的地方，其实它都是一个衬套在那边。那这个橡胶的东西啊，虽然它是工程橡胶，但是它有一定的寿命，受到温度、湿度这些路况、天候的改变啊，所以它时间到了，这个橡胶就会失去它的弹性。那这个地方就容易出现所谓的异音。那还有一些地方，譬如说我们转向的这个驱动轴会有一个这个说传动轴上面有一些防尘套破裂。大家都知道，那破裂呢，就是它里面的油会漏光嘛。漏光其实好像对这个行驶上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但是久而久之，它就会造成什么呢？就是异音。那我觉得有一些比较特殊的状况，譬如说像避震器。你避震器没坏哦，可是它上座的地方有时候它也是用橡皮去固定的那一个上座。那这个地方出现问题的时候，你会觉得那个声音它不会有异常的震动，但是它会有很奇怪的声音。它就是在引擎室传出扣扣扣的声音，它不是只有底盘。那我记得以前有一个这个所谓的水货商，他的车都很好卖，他就告诉我说，哪个车子要好卖，只要做一件事情。我车子一到，我管它新旧，我把底盘所有的这种橡胶件一换掉，都跟新车一样，行驶起来都不会有声音。也就是说，底盘只要正常使用，没有经过碰撞的话，你把这些橡胶件如果改掉的话，其实它基本上底盘的异音基本上都可以全部去除，跟新车状况一样。好，所以可能会有一些零件因为老化，不然就是利亚枪这种，对不对？对，你要比较注意的。那安全可能你要担心的，检查的细一点。另外听到的是引擎室传来滴滴声，这是什么声音呢？我们在讨论之前，先来听一下好不好？那声音是什么样的情况？哇，是这种很高频、很尖锐的声音哎。这听起来有点像漏气。这听起来对，听到这个声音。这个如果是你在驾驶座上面，你听到的声音会是这么大的声响吗？会也会。Money 通常这是什么情况？对，因为这个声音听起来大概已经回天乏术了啦。它一般这个都是我们皮带带出来的声音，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以前的老车它有这个正时皮带嘛，那现在很多都已经改成那个链条式，没有正时皮带了。但是不要忘记，我们还有其他的几条它是带动这个发电机啦、水泵浦啦，还有这个动力方向盘都会用到这个皮带。那它为什么会有声音？因为它久了之后，它的橡胶呢会有一点 linky， 我们所谓的就松掉。那松掉之后，它继续再转嘛，它原本的位置一样，你没有去调，它是可以调整的，稍微微调是可以把它调整，把它拉紧。但是你没有去调，那个声音有时候出现，有时候不出现的时候呢，它之后变怎么样？会变成一个旁边边边会破掉或龟裂。那龟裂之后，它会变成不规则的旋转。不规则的旋转之下呢，它就会产生那个叽叽叽的声音。如果你再不理它，其实它还是可以开，可是到最后连那个培林啊，它里面都会坏掉。就是说，你听到叽叽声，长久都不理它之后，它有时候会消失，有时候会出现，到最后培林坏掉，你就整组要换掉。其实像刚刚这样听培林应该出事。对，已经坏掉了。因为皮带通常初期发生啾啾啾的声音的时候大概热车之后会消失的话，对，那就是比较轻微。
哦，它只是打滑而已。可是说真的，这个声音很刺耳。对啊，对你觉得这个已经会有这样子很刺了可以忍受这个声音，然后这样继续开车？其实我没办法应该是说初期开始的时候不会那么严重，它可能出现就哪个刚才讲热车的时候就出现一下又没了，你觉得可能是鬼打墙没有关系，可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它就会越来越长越来越长，等到那时候你还不换，那个培林就一定准备坏掉了，就像那个声音一样。但声音刚刚听起来真的是会有点恐怖对，它已经是对持续性，它不是忽高忽低。我觉得这对应该是跟培林已经受损了。对，而且他已经在告诉你我出问题，你还不注意它。那另外再看到的一种声音，也是比较尖锐的，哈，那就是你真的在车子使用当中，我们也来听一段这个声音。哦天哪，这个声音会让人起鸡皮疙瘩你，那是听起来还蛮恐怖的鬼屋吧明显的。对不对？老爹，这是踩刹车就会出现的声音。对啊，这一听就知道是刹车了。嗯这个其实这样，我觉得这个刹车声音有2种，一种就是如果你是刻意的升级刹车的系统，比如改4活塞、6活塞，然后像我们以前都还会去改这个可以对应的比较好的刹车皮。那个通常你改了之后，10部车的改装至少有9部都是会有那我个声音。讲一下我自己的经验，对我曾经开过了一部休旅车，我去换了，然后呢，就是像你讲的升级对，升级了我的刹车，然后或者是来令片也换了之后，我一踩刹车我就发现滴的那个声音，然后我就想说。我如果这样开在路上，人家会不会以为我的车出了什么问题？我自己都有一点难接受那个声音。对啊，那个实在是，如果你是以改装的这个立场去看的话，其实那个声音没办法避免。其实我们之前改也是这样子啊，你看到比如说改完之后。你重踩反而没有，但是你轻踩有，所以你在比如说前面红灯，你就开始滑嘛，那前面的摩托车可能就全部回头，就看到说奇怪，后面怎么有一部车因为那个声音真的很大声又你刹车很刺耳。对，好像你刹车坏掉。但如果说你是正常都没动，都是原厂情况下，你可能就是代表你的刹车有几个地方磨损。第一个一定是来令片，或者是这个碟盘哦过度磨损的情况下，或者是你可能刚换，比如说另外一种状况就是比如说你这个技师告诉你说你的原厂的来令片已经不够了，叫你要这个再换到就是换新的来令片，这时候你可能刚换的情况下，也会有那个声音。所以通常技师会跟你讲说，你一定要比如说500公里内。1000公里以内不要重踩刹车，因为其实你那个新的来令片跟这个碟盘也是需要磨合的时间，所以你刚踩的时候，特别像我们这种一般的刹车都是单活塞，从一边推到另外一边，这个咬合上一定是需要磨合的，所以这个就不爱抖了。那有时候我们这个技师会建议那个来令片要做一些倒角，对，做一个倒角的动作，也会消除这个声音，好，也有机会，但可能没办法完全避免。那假设你不是在这样的升级之下，可是你刚刚听到的这个声音呢？对，这个有可能吗？一定有啊，我自己的也有，我自己的也会有啊。就是你就是像我的刹车也是踩超过2/3，就是我的寿命已经用了2/3，我已经开了快3万了嘛。刹车皮也差不多接近剩1/3的寿命，其实慢慢就会出现。它那个皮片上会有一个响板啊，就是说你磨到一定程度，像高级车是用讯号，它会磨到那个断那个磨断的那个电线，它就传讯号说你刹车要换啊。一般比较没有那么高级，就是用一个响片在这个来令片上。所以当你磨到听到这个那个声音，立刻要检查刹车了，对不对？所以这是2个极端哦。如果假设你是因为自己改装升级，它反而是在最新的状态之下，它会有这个声音。但如果你是一般车辆，然后可能原厂件等等，它是在你磨耗的差不多的时候出现了这个声音，或者是你已经有问题了，因为刚刚老爹有讲到，你可能碟盘有变形，对，碟盘变形，不正常的磨损下就会有不正常的声音，对，所以它有2个不一样的面向。好，你要自己要做正确的判断，该立刻进场的就要进场了。那等一下再看到是这么热的天气哈，如果假设在夏天，你发现你的冷气越吹越不冷，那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你小心可能也要花大钱了。等一下来讨论。